靠着这么点魔，果然还是不行。魔是你引过来的，这次你又想做什么？当然是想要你死。这里是梦中之梦，与现实有着重重阻隔。就算是一只王辟邪陨落在此，辟邪族也很难查到什么。我一直想说，凭你也用得起太岁。怎么，莫非让你想起了被缙云斩首之痛？你同他已经见过了，不然又怎么会知道他？这个梦境的主人，纪灵族所在梦境的真正主人。看样子你还是一无所知。想杀我？我的命也不是那么好拿的。生死之战，你我一样都在生死之间。的确长进了许多。无常，这回连人都不见了吗？你已经虚弱至此，所以在这个梦里，只要我想杀他，你就会出来阻挠。连纪灵族你都未必能如此顾忌，他到底有何不同？你在说什么？石鸠，我不过是想提醒你，剑飞过来了。说实话。你不觉得就这么杀了他有点可惜吗？他的魂魄味道应该很不错，不如留给我。好、哦，原来你竟然还会想吃辟邪的魂魄。既然不想说，以后都不必再说了。说的没错，杀了的确可惜。你叫北洛是吗？我会送你一份永生难忘的大礼。那个人是谁？看起来非常可怕的样子。玄武月，你这个叛徒，现
族永远都不会接纳你的。我并不在意你们是怎么想的。谁？为什么会有说话声？是啊，你不在意。可惜你再怎么比我强，也终究不能杀我。你取不回自己的生命。一个被人教养过的妖，从头到脚都那么可笑。你有没有想过，人族视你为妖魔，而在眼族看来，你也一样怪异。你的想法，你行事的准则，两边都如你不下。不必说这些无用。最近上空罩的力量隐去，你也拿不住。云无玉，这是。风暴来的，这所有的梦境是不是都快崩塌了？啊，你是得赶快去找那只辟邪，否则他的神魂说不定顷刻间就要碎裂了。那是出口，我们过去。好。梦域里的灵力紊乱了，我们暂时无法脱离，恐怕要停留一阵。这是哪里？我的乾灵境之中，意识力量所能庇护之地。刘兄呢？除了他，也还有别人的意识来到这里避难。梦域紊乱是怎么一回事？如今看来，能够令人昏睡不醒的黑莲来自巫沼的墓中，而巫沼更是用一些法子对进入梦里的魔做出指引。他们当初很快就通过余梦之的意识去到人界，想必也与此有关。这所有的一切都会令梦域的灵力发生变化，愈演愈烈，直到带来风暴。风暴？那些做梦的人和祭灵族又会怎样？我一直觉得祭灵族所在的那个十分广阔的梦境应当已经存在了许久，寻常之梦连一夜都未必能有。祭灵族便如梦中的旅人，永远都在四处迁徙，可风里霜他们给我的感觉却不是这样。巫沼也提起了这个玉主，他们之间似乎有什么纠葛，该不会也是从古早之前就一直活到现在的人吧？可谁又能做这么久的梦呢？若是这一次的灵力风暴无法平复，整个梦域都有可能崩塌，祭灵族和他们所在梦境的真正主人亦有性命之忧。我们能帮到那个玉主吗？我试过，但找不到他。除非能进入他的元灵境。元灵境？意识的更深处，比前灵境还要深入。除了这些，我更担心巫沼那边，他肯定会有所行动。
忧心无用，我们毕竟是外来者，如此强烈的风暴中只会寸步难行。云无月，你很久没来看我了。有魔进来了，他们若是在灵力风暴中胆怯了，自然也会努力寻找安全之地。既然已经发现了这里，必定不会就此作罢。云无月，你什么时候再来看我呀？是从前在魔域结识的剑丝族。你似乎有话想问。轩辕秋，静云从小就在那儿长大吗？他是有熊人。并非，静云的父亲出身三苗，他们一家因战乱去到有熊。他的母亲是否也是三苗族人，我确实不知道。怎么？先前和刘兄一起进到的那个梦里。不，没什么。云无月，新商城实在太大了，我觉得在这过上一辈子都不会腻。我喜欢这么热闹，这里的房子也很好，比黑黑的笼子好多了。城里的妖魔送来了很贵重的东西，可我不想要。